这个很快，很多学生就要从学校出来找第一份工作了。其实这样的态度是很有帮助的，因为我们经常在很多求职的人，在这 interview 的过程会发觉，他其实不只对这个对方的公司不够了解，也没有想清楚说，哎，我可以问他什么问题。有时候是很难得的，可以由在这个 interview 的人可以跟对方，就像是你在创业的时候，你可以找到竞品的主管，可以跟你实际分享在这个业界上真正需要注意的事情。其实这种预备的功夫，然后准备的功夫，并且我想你下面应该还可以出一本书，脸皮厚也是你很大的优势啊，所以这真的很重要，所以才能够把这个从不知道能够带到知道，对不对？嗯，其实我到现在为止很多事情都还是会怕的，真的就是说每一天，你刚刚也问了说做新闻工作创业嘛，哈，每一天做每一件都会怕。